司或是 HR， 对对对对，就后面任体更新之类的。对，我都已经做到这样子了。对啊，就 XY 没理由不开。对啊，就哎、欸，然后它的像 CRMX 它走也是可以控制 XY 的吗？你说 CRMX 吗？对对对，可以啊，因为就是一样的东西。它有这个 profile 哦。有有，它一样是它有一样有下资源下 MX， 嗯，对 ，OK OK， 所以通常你一样是连上，你可以用它的 Siders One 或是 Siders Four 嘛，嗯，对，然后连上去你的手机，它是基地台，你连上它，它就可以连它，然后 CRMX， 对，然后控制全部的那个，看一下，控制设，你可以看它有，就是刚才说店面的 CRMX 可以开。那主从模式是只能模式是只能跟 1200X 一起，它其他人没有这个功能，是吗？是这样的意思吗？跨灯我们可能要确认一下 ，OK。但通常应该是同系列的灯 ，OK。对，因为反正一个是 Master 嘛，其他都是 Slave 嘛，嗯嗯。对，那我就是这盏灯控。那我就是所有灯 follow 它。对对对 对。所以如果说你的理论上就用同一组，就是因为你这组用 RGB 好了，但是 A 灯只有单色温，然后 SI， 对对对对，那个就会整个混乱掉。OK OK， 理论上是同系统的灯。嗯。好，感谢感谢。喂，我在。OK， 看其他的，或是这个。当然当然。这个也是可以全彩的。但我对这个比较有兴趣。